希望在疫情出不了门的空闲期能帮大家学点什么，然后等疫情过去，大家可以一起开心的出门玩耍。但是今天早上起床，不对，是昨天了，北京下雪了。当我站在阳台上向窗外望去的时候，我气愤了，居然有几个家长带着自己的孩子在外面打雪仗，他们似乎觉得疫情已经过去了。但是更让人气愤的是，下午的时候，家族群里有几个个别的亲戚开始蠢蠢欲动，开始吆五喝六，准备聚餐呢。然而更可气的事情是，晚上的时候听说一个远房的亲戚居然去参加一个什么婚礼，今天过得太憋气了。当然我也在群里劝了一下午，不知道对方有没有听。大家可能在网上听说了，现在不是出门的时候，而且是疫情爆发的危险期，可是就是有那么些人听不进去呀。于是我用了1夜的时间写了一个简单的疫情传播仿真程序。如果文字还不能让你明确待在家里的重要性，那么就让我用这个仿真程序直观的让你感受一下吧。由于是仿真，所以我使用了面向对象的代表语言 Java。由于时间原因，同时也因为主要为了讲述事情，所以没有太多的严格的数学模型。我这里主要使用的是自然界中比较常见的正态分布，去描述大多数现象，比如人群按照正态分布模拟，人的流动意向也按照正态分布模拟，而病毒的传播率则是一个固定的参数。这是一个很理想的简单模型，但不影响我对传播及控制要素的讲解。这里有几个常量用来控制传播的各个环节。假设一个城市初始有50个感染者，疫情一开始的时候，由于没有医院的隔离区，也就是医院的床位参数为0，而人们随意流动，也就是人员流动的意向高达0.99，传播是这个样子。病毒将快速的传播。如果我们每个人都控制自己的流动，也就是比如我把人员的流动意向改为-0.99，传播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当然，病毒慢慢的也会扩散开来，所以这时候我们需要医院建立隔离区。我们把床位参数改为100张床。如果此时我们控制自己不随意流动的话，在建立隔离区后，疫情将会被很快的进行控制，甚至消灭。但是人嘛，一开始的时候肯定不会重视，所以我们把流动意向参数调回到0.99。这个时候你看，医院的隔离区床位很快被占满，疫情将无法控制。所以这时候只能扩大医院的隔离区，增加床位。我们把床位扩大到原来的10倍。现在再来看一下疫情的传播情况。OK， 疫情很快的被控制了。这就是国家为什么要建立和当年小汤山医院一样的雷火2神山医院。当然，这里还有一个 Hospital Receive Time 参数，也就是医院接收患者的响应时间，也就是一个患者从确诊到被安置隔离的时间。如果这个时间过长，事情也会变得糟糕。幸运的是，我们的国家正在全力奋战，大家要有信心，我们的响应时间已经足够应对本次疫情，而且会越来越快。这里大家觉得事情完结了吗？并没有。我昨天所遇到的事情，大多数人都是这么想的。现在国家医院响应速度确实变快了，确诊的也都被隔离了，天气也好了。我出去溜达溜达，应该没啥事儿。但是你千万不要忘记，本次病毒有长达14天的潜伏期，就是我们这里的 shadow time 参数。我一开始的时候设置成了0，相当于没有潜伏期，现在我改成140。我们再来看看之前被控制的很好的疫情将会变成什么样子。一开始的时候，由于在潜伏期很难在人群中发现并隔离这些患者，等过了潜伏期以后，就会看见大家前几天所见到的那样突然爆发增长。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医院的床位将会很快被占满，一旦床位被占满以后，也就是医疗资源耗尽以后，事情将会回到刚开始的时候，将变得无法控制。如果这个时候我们能控制自己的流动，我们把人群流动意向参数改为-0.99，我们再来看一下传播的情况。当然，这个过程会比较长，但是疫情最终得到了很好的控制，并逐渐被消灭。我们可以发现，人群流动意向这个参数贯穿着始终，基本上起着主导的作用。再大的问题，如果控制好人群的流动，就一定会解决。所以，即使通过一线医务工作者们的努力，加快了确诊的效率，医院也加快了收治的时间，疫情得到了很好的控制。但是，现在我们仍旧处于病毒的潜伏期，也就是说，人群中可能有大量的黄色点，而这也是最危险的时刻。希望大家不要抱有侥幸的心理，尤其是这几天，很多地方天气变好了，感觉疫情已经得到了很好的控制。但是放松警惕的时候，恰恰是最危险的时候。国家已经尽自己所能的控制了本次疫情，但是其实最后对本次疫情起到主导作用的，恰恰就是我们普普通通的每一个人。雪崩之下，没有一片雪花是无辜的。还是那一句话，面对疫情，我做不了什么。我是一个写程序的工匠，希望通过自己的技术，让大家更加直观的去理解疫情的一些基本概念，希望会有一些帮助。在除夕的那一天，我在朋友圈给亲戚朋友们发了大刘的小说《三体》里的一句话：无知
和弱小不是生存的最大障碍，傲慢才是。